粉红色的防撞舒美布，经过志工的巧手，3、2下就变成一朵美丽的玫瑰花。其实这一堆东西就是放在，那就是一堆的那个回收的地方，其实它就是垃圾。那我们就是只是用了一点点的巧思，那我就把它那个化腐朽为神奇。因应世界地球日，慈济基金会将在这周日4月18号在大安森林公园举办蔬食无痕家庭日的野餐活动，双和慈济志工利用时间做结缘品。这一朵花要做到很活啊，不容易。有人告诉我，他做300朵，第301朵才有点像。师父跟我用心就是专业，可以跟他们教育说，废物再利用也是一种环保，而且又戴起来又很漂亮。除了玫瑰胸花，还有桌上这些看似像真水果的摆饰，也都出自志工的巧手巧思。乔木刀是环保那个保乐套袋，废物再利用，以这个最简单、最省的钱去做这么漂亮的东西，不要说一直去花钱。赋予回收资源的第2次生命，志工创意发挥，化废为宝，让无痕真正落实生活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陈怡任、张秋燕、沈光华台北报道。